维权人士郭飞雄在狱中绝食抗议已超过70天，狱方强行给他灌食输液以维持生命，但健康愈来愈差。7月21日，郭飞雄的姐姐杨茂平探监后发消息说，郭飞雄现体重51公斤，他脸变得很小，脸色呈死灰色，希望他停止绝食，并转达此为亲友们的共同愿望。杨茂平称，郭飞雄隶属4月17日至今，狱方对他的恶待包括50-60次，指使同监使人用最下流恶毒的话辱骂他至少3次，见警官时被强按下蹲，晚上睡觉监使的人顶他的床，摇晃他的床，使他无法入睡。消息也说，每次郭飞雄提到监狱的虐待，探视电话就被切断。会见中，郭飞雄强烈要求转监狱。本台记者22日多次致电杨茂平，但无人接听。绝食接力声援活动的组织者艾乌当天对记者说，到21号他已经绝食73天了，那他要求他姐姐就是那个去见领导给他转监狱，这个诉求能不能得到满足啊，我们还不知道，当局会不会给他看病啊，这都是未知数。那么另外就是一个重要情况，就是郭飞雄要求他的律师28号去见他啊，商谈就是可能是他想停止绝食的这些细节操作吧。啊，我们现在就是拭目以待，看看28号他的律师能不能见到他。总部设在纽约的人权组织人权观察日前发表声明，要求中国当局停止为郭飞雄强行喂食，并确保他能立即得到足够的医疗照顾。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乔龙的采访报道。